啊，家人一起来吃，还蛮疯狂的，点了好像大概点了7、8道料理。那一次没拍到啊，今天来看一下，之前点的哈，我就觉得这些金钱啊、柠檬鱼啊、咖喱这些还 OK。那我们今天点的比较就是点几样我们觉得还不错的菜。等一下再拍那个菜色给你们看。这个你看一下，是米其林推荐菜资料。现在来的第一道菜，这道菜啊是那个泰式河粉，然后它的这个河粉啊跟外面不太一样，它上面这个好像是好像是蛋酥，对不对？我们上次吃是不是蛋酥？我今天跟一个小帅哥出来用餐了。它这个河粉还蛮特别的，跟一般外面的河粉不太一样。然后它就是有西香料，然后花生米，然后把它搅在一起。这一道还蛮好吃的，所以我们这道是我们觉得里面优质的。然后这个是白饭，白米饭还 OK 啦。鱼咖喱。这道也算是他们的招牌，这个是绿咖喱鸡肉，绿咖喱长这样。现在新的来了，这个是那个打抛猪，它的打抛猪它是有放那个茄子，喜欢吃茄子会觉得好吃的，我个人是不爱啦。然后它打抛猪还不错，味道很香。然后刚刚这一道是讲的河粉，你看把它搅过之后，看起来非常之美味。还在笑，我镜头给你们看哦。笑屁呀！我。对呀，好吃。好了。我们那个长进人受不了，好了，给他吃了。就开始吃。开始吃。没关系，你按开始它。你开始吃啊，11秒了。好哦，现在这个是重头戏。我在那里研究它赶快吃个，赶快吃塞进去。好了，先看一下里面的料，卖家光进了。拍特写这一碗。这碗上次吃了它的那个冰品后，这一碗是很特别，里面的料满满，140块啦。看看这个里面的料，超贵 fish， 开阿姨都免钱。超贵 fish 的，刮刮乐500块。好，你赶快吃，不要发牢骚。有没有？料很多，有没有？好，赶快先生西米露，苦溜溜啊！蜂蜜、椰奶、西米露、苦溜溜，这样特别丰富。